Hello， 各位好，我是杨仁柱。今天我们还是要继续来解读这本书哈，《乡土中国》，作者费孝通。上期视频的话，我提到了这本书给我三个非常大的感触。一个感触就是作者本人他的品德、他的道德。然后第二点感触就是这本讲社会学的书哈，让我理解了沟通的本质，解决了我很多疑惑了。那第三点我的感触非常大的地方就是，它让我了解了中国。也让我了解了中国人。那为什么这么说呢？是因为这本书里面谈了很多关于中国的一些本质性的问题，比方说熟人社会或和陌生人社会，比方说人情社会与法治社会，那还再比方说我们中国人为什么会自私啊？为什么我们会尊重礼俗啊？为什么我们要尊老爱幼，又长幼有序，为什么要有这种阶梯的制度？其实这本书让我真的更加深入的了解了身为一个中国人，我为什么会有这样的行为表现。那今天呢，我只想抛砖引玉，谈几个他这本书里面谈到一些论点，而且我作为我自己来说的话，我对他的一点点解读。那首先我要谈的就是中国为什么以前我们常说人治还是法治嘛，情理法或者法理情嘛，是以人为主导还是以法为主导？在这本书里面就有谈到，就是说以前我们其实都生活在一个叫熟人社会啊，而不是现在的那种陌生人社会。这个熟人社会和我们和陌生人社会的这个理念，是不是很听起来很熟悉？安静的作者其实有谈到熟人社会和陌生人社会的差别在哪里，但是他是引用熟人社会和陌生人社会来推导出人的性格的发展，对不对？但是我觉得安静那本书的作者的话，应该是借鉴了费孝通的理念，因为费孝通在这本书里面详细的谈了为什么中国人那个时候不需要法治，而只是需要人治。因为我们是生活在一个熟人社会里面，所以大家都彼此都了解，所以口头的契约或信誉是非常非常重要，对于中国人来说，所以我们其实并不需要特别多的法律来规范每个人的行为。那为什么现在我们要慢慢进入到法治社会，而且是当下这个时间段慢慢进入到法治社会，这也是跟时代跟环境有关系的。第一个点是因为中国的工业化做得不错，对不对？现在我们很多人开始进入城市的，从一个熟人社会进入到陌生人社会，所以人与人之间的信任哈，已经不像往常一样啊。我们需要一些外部的法律法规来规范我们的行为。另外一个就是我们现在人口结构方面的话呢，也越来越多的80后啊、90后、00后。他们更多的是接触了一种新的文化，而不像我们的老一辈，他们可能从小是在农村社会里面长大的，或者说在一个人情社会里面长大的，所以他们要他们去接受那个法治的理念的话，可能还真需要一部分的努力。但是像我们像70后、80后、90后、00后，现在是更加的10后的话，他可能从小就生活在一个陌生人的环境里面，他们对法律的接受度比较高一点，所以这个时候推动法治也更为容易，更为有效一些。另外他也提到，很多人说中国人自私，尤其是当中国人出去的时候啊，只会考虑到自己。那中国人为什么会有这种文化？那种自私到底是好还是不好？还是其实外界对中国人有一种误解？在这本书上也有一个解读。那作者就提到的话呢，在西方社会里面呢，他们的社会结构有个特点，一个是他们的人人都平等啊，在神之下人人平等嘛，对不对？另外就是他们的结构哈，社会结构、团体结构的话，就像一捆柴一样的感觉，一捆一捆一捆都有一个边界，很清晰。那所以他就把公与私分得非常非常清楚啊，什么是属于私的，什么是属于公的、属于社会的啊，你不能去做那些利于私而有损公的事情，所以我就可以说你是自私。但是费孝通说哈，中国的文化哈不是这样的，中国的团体之间没有一个明晰的界限，我们的团体都是以个人为中心，然后像一个水波纹一样的去发散出去啊，一圈一圈的发散出去。那如果你的权力高或者影响力大，你所涉及的水波范围就更大，但是如果你的影响力小一点的话，所以你的涉及的范围就小，但是它还是呈辐射状一圈一圈的走的。所以
这种状态啊，这种结构的话是没有一个清晰的边界啊，什么是公，什么是私。所以在我们的文化的那个思想里面哈，我们有自己，有个人，对不对？有家，有国，有天下。所以如果我是站在家的立场，我为了我的家庭而做了一些损害国的事情的话，我对国来说是自私，对不对？但是其实我对我家来说是做了我该做的事情，是为了我的家庭。那同样的，如果我站在国的立场上去做了一些有损天下的事情的话，对于天下来说，我是做了一些很自私的事情，但是我是为了我的国而做出牺牲，对不对？所以其实在我们的道德观念里面，自私与非自私或者是怎样的情况下，它并没有一个很明显的边界。所以在中国人的眼里面哈，公与私没有一个清晰的边界，它都是相对而言的。我是站在哪个维度上去做的事情，而你是站在哪个维度上去看我做的事情。那我为什么说哈，这种观念，这种理解哈，对我帮助很大，是因为本身我在国外生活了很多很多年，然后有些时候其实我自己也会去诧异啊，或者怀疑，或者思考自己为什么会有这样的行为。你会发现到其实很多从中国来的中国人哈，在这边还有一些本地生长起来的华人，他的行为和思想真的是完全不一样。那这种不一样啊，你有些时候你无法理解，那这个时候你看完这本书的时候你就理解了。那当我理解了这一点的时候，我就更容易的去和周边的人，或者是和中国人，跟我国内的朋友哈打交道。以上的话只是我个人对于这本书的一点点的小的感悟和理解，但其实这本书里面有谈到很多很多关于中国人和中国社会的事情，所以我极力推荐大家哈，看了我的视频你还是应该去买这本书来看一看，对你的帮助会非常非常大。好了，今天视频就到这里，如果你有任何的问题的话，欢迎在下方留言让我知道。如果你觉得本视频的内容还不错的话，请记得关注分享，谢谢大家，拜拜，我们下次见。喜欢我的视频一定记得订阅关注，希望当你遇到不可能的事情时，不可能给你一些支持与慰藉。我们下期见，拜拜。